这是全深圳的人都来了深圳北吧？中秋当天，深圳北站拥堵到水泄不通，这盛况1年1遇。终于上车了，看看蓝天白云压压惊，一片水域突然闯入眼帘。在快节奏的城市待久了，看啥都好看。哇，这里有一条江，开阔的视野，棉花般的白云，怎能不陶醉？终于抵达目的地福州。爸爸开着小电驴，我坐在后座，欣赏着这美好的天气，幸福感油然而生。爸爸已经迫不及待地和我分享他买的大虾，以及他煲的汤，恨不得把他买的所有好吃的都塞给我。回到爸妈身边的感觉真好，不得不惊叹福州农村的变化，越来越有文化底蕴了。这次来到爸妈身边，突然觉得爸妈原来住得如此简陋，小时候完全没感受到这样的落差。原来爸妈一直都很辛苦，只是我常常忘记了他们的艰辛。晚上爸妈用他们认为最贵的菜迎接我，我暗暗在想他们平时都吃些什么菜呢？我不敢问他们平时吃的菜，因为我笃定他们会骗我，他们吃的挺好的。爸爸在空闲时间骑着小电驴带我去海边玩一下，带大家看看沿路的风景，偶尔出来走走确实治愈内心。海边的浪花拍打岸边，层层叠叠的云海褪去了所有的烦恼与焦虑，静静地感受海风掠过身体。爸爸笨拙地拿着手机对我卡卡拍，国庆期间可以独享这片海域，属实难得可贵。妈妈做的拿手好菜，假期就这样草率地结束了。穿着爸爸宽松的雨衣出发，这浓厚的乌云似乎是在表达不舍。工作时间越长，好像对家的思念越浓。在见面时就得是穿棉袄的季节了。福州南站的变化不是一般大，在高铁上看到了一个好漂亮的游乐场，又回到了出租屋的地方。闹钟响了，该上班了。吃个烤红薯缓冲一下。